在阿莹的带领下跑了很久，终于身后再也听不到那脚步声了，我们就停了下来。阿莹就质问我起了刚刚的事情。不是说让你在厕所门口等我的吗？我就是看到你从厕所里走出来才跟着你回寝室的，哪想到是个冒牌货。你确定亲眼见我从厕所里出来？听后我顿时愣住了，仔细回想了下刚刚的场景，我就守在女厕门口，可阿莹却是从我身后拍的我，也就是说那个阿莹压根就不是厕所里出来的。想到这我顿时细思极恐，那我刚刚遇见的是啥东西？那我咋知道，咱们学校有上吊的、割腕的、跳楼的，谁知道刚才那是啥？我很好奇啊，你是怎么想的，怎么会来这上班呢？你这不废话吗？要不是我找不到工作，怎么可能会来这鬼地方？你以为我想干这个？那你知道之前有两个男宿管出过事吗？不知道啊，校长没跟我说过。于是阿莹就跟我讲起了。什么问题？命还挺硬。之后阿莹就劝我离开这里，可就在这时我忽然感觉有人拍了我下肩膀，我就质问起了阿莹，可阿莹却说没有拍我，我俩顿时愣住了。正在这时阿莹忽然尖叫了声，就拽起我跑了起来，我此时也听到身后传来了叫我的声音，小心，你为什么躲着我？此时我心脏再次快速地跳动起来，就在这时手机突然来了电话，我一直大跑着也顾不得接，终于不知跑了多久，阿莹就拉着我进了一个没人的寝室。正在这时我手机又来了电话，拿起一看才发现是校长打来的，当接通校长就对着我大骂一顿，小仙你跑啥呢？顿时我就来了气，你说我跑啥呢？老子跟你无冤无仇，你为啥要害我？你把嘴闭上先，我现在正监控着你呢，你仔细看看你现在在什么地方。我听后顿时有些纳闷，就抬头看了下门牌号，可这一看顿时像被雷劈了一般，瞬间清醒了。只见门牌号清清楚楚地写着514，记得那天王姐说过五楼没人住，不让我来五楼，而此刻阿莹竟把我带进了514。